台語字真趣味，鄉親啊，定扣扣，台語安尼寫，定扣扣。堅硬、僵硬、強硬、硬邦邦，台語講定扣扣。迄粒色起也未夠粉，也未熟，要定扣扣。啊，若這粒已經傷夠粉，已經軟燒燒，愛趕緊食咯。你一個頭殼定扣扣，攏無春秋，無變通，安尼做無代志。你摕雞卵去扣定扣扣的石頭，根本就是牛屎龜替石幫，自不量力。啊，有一句趣味的台灣話，有數、內仆、尻川定扣扣，就是專門咧形容女性的好身材。定扣扣的扣，老扣扣。1990年代有一個真紅的流行語 ，LKK， 就是台語老扣扣的意思。扣騎馬落扣，有一句俗語，做惡做毒，騎馬落扣，好心好行，無啥通穿。意思是好人無好報應，歹人顛倒發達請贏。這是咧警惕天道不公，天公無目睭。今仔日的台語字定扣扣，實在真趣味。